不用了，有十个 OK。没有。没有吗？没有吗？水深，看看。水都 OK， 那么水 OK。怎么能对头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叔啊。这两天陪嫂子和妹妹到那个园区去工作了哈，给她试一下，所以那里面没有拍视频给大家看。烧烤妹妹也够意思哈，她把她的表妹介绍给我了，直接说做女朋友，这个你说养不起哈，开玩笑谈谈做工作行不行？今天带她来吃个饭，聊一聊看她行不行？给大家看一下，长得还可以哈，18岁。现在她在调这个臭臭的这个。酱啊，等一下烧烤蘸着吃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有点臭的，我们中国人吃不习惯的。哎，看，你试试看。但是对他们是美味，不来的这种地方，他们家里还很少吃这个牛肉什么的哈。No。上了第一道菜，烤牛肉，这是配料。这个是椒盐，这个妹妹挺好哈，挺会照顾人的，你看，我照顾得很好的，很懂事哈。这是酱油辣椒。这美丽的老板娘啊，水山呢、啊，我说。美丽的老板娘给我们上菜，牛肉，十个，漂亮，哦，漂亮，水山，烤两盘，直接一瓢炭就上来了。阿滚阿滚。本地人就是喜欢吃烤啊，要不就是小火锅，他们都不怎么炒菜吃的，尤其在这种餐厅，这种餐厅老板比较方便一点。烤熟了啊，给他干一杯，那还慢慢慢慢慢慢，干杯。好吃，亲爱。亲爱。亲爱。你亲爱。亲爱。他第一次吃这个位置。他们很少吃这种东西，这个对他们说很贵哈，上次给他说了。Hello， 美女好看吗？妹妹。嗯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是吧？我不好，好。No。干部就叫王石来 on， 是吧？王石来帮，哦，王石来帮。对，来帮啊！拍一下美丽的老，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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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嗯。吃啊！没没没没干杯啊！
妹干杯。哎。老板娘漂亮吗？一二三四五六七，说一下。一二三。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厉害厉害，聪明。哎，这么偏传传，面上沙针呢？我上班上沙针。上他家针。嗯。这班老公针。上沙针吗？上沙有面针呢？啊？上沙针吗？上沙针面。上沙面针。嗯。哦。上沙。上沙菜呢？钱多多啊！啊，钱多多。钱多多。面呢？上沙一个两个针？没有，有。没有。没有会讲中国？我没有。没有骗我，这么漂亮没有？啊，喝醉了你看，哎，不拍。我们现在回来了哈，开始到那里吃饭，叫他们点酒，他们还不点酒啊。到后来气氛上来了，老板娘在后面怂恿一下，哦，个个都喝得东倒西歪的哈。柬埔寨这个地方哈，男的女的，基本技能就是骑摩托车、喝酒、跳舞，这是基本功哈。三四岁就懂了。甚至一两岁他就跳舞什么就会了，八九十多岁就开始骑摩托车了，啊，要不这边的女孩子容易那个什么的哈，喝酒多了肯定就没那么好了哈，搞得我正事也没有聊好，啊，今天就睡了吧，明天再说吧。